12岁男孩持刀行凶，怒刺11岁妹妹的丈夫，一个成年人。法庭上，他反而控告父母，理由是。而他的未成年狱友们都在欢呼雀跃，他们到底经历了什么？小男孩不是职业演员，而是真正的叙利亚难民，何以为家？70多万中国人打出9.1的高分。如果你是父母，或者有一天会为人父母，那我强烈建议你看看。骨瘦如柴的男孩叫赞恩，脸上永远流露着超出年龄的悲伤。从小父母就教会他制毒，然后把浸泡过毒水的衣服晾干，再送进监狱，从中获利。家里孩子已经多得看管不过来，需要绑住脚，但父母还毫不避讳的在孩子们旁边罩人。赞恩深爱妹妹，赶紧捂住妹妹的耳朵。这天，赞恩发现妹妹初次月经，当地人把初次月经叫开花，开花就意味着可以嫁人。赞恩赶紧拉着妹妹到没人的地方，帮妹妹洗干净内裤，脱下自己的衣服给妹妹垫着，还吓唬妹妹，被爸妈发现她就会被卖掉。原来有个杂货铺店长的儿子已经垂涎妹妹很久，对方经常送过期拉面拉拢关系，赞恩转眼就怒扔垃圾桶。很快，赞恩担心的事还是来了。这天，对方带着鸡来提亲，母亲哄赞恩，对方是和父亲谈房租，但赞恩早就懂，说冲着这些鸡你就卖掉妹妹。赞恩要去叫对方滚，母亲把赞恩推到角落，说别丢我们脸。这之后，赞恩在雇主家店铺把方便面扔垃圾里，然后悄悄带走，又约了大巴车回家，打算带妹妹离家出走。刚好遇上杂货铺来接亲，他大怒，你们这些混账要带他去哪里？当奴隶吗？妹妹也要跟哥哥一起。母亲叫他少管闲事，推着妹妹下楼。赞恩跟去，母亲怒了，狠狠推了他。赞恩不放弃，又被母亲打了一顿，妹妹也被强行架到摩托车上带走。赞恩一路追，追不上了就提枪杀气，母亲哭着追着打他，他越跑越远，最后离家出走，来到一处游乐场。离家出走的赞恩扒开模特的衣服，那是他对亲情的深深渴求，也是对虚伪成人世界的控诉。远处的黑人女性看到被逗乐了，赞恩继续流浪，四处找工作，对蛋糕店老板说我会洗碗拖地，又问钓鱼老者你需要陪钓吗？确实很扯，但这是他对生的渴求，没人愿意要他，也没人敢收留他。他在商店门口站了很久，他太饿了，还好有个好心人，但这是一时的。继续流浪，他问黑人女性有吃的吗？拜托。黑人没回答，他一直跟着。黑人女性在赞恩身上看到了自己，让他照顾小孩。原来黑人是埃塞俄比亚偷渡来的，原本在富人家当女佣，但遇到渣男，男子抛弃了他，他未婚先孕，害怕被发现被遣返，他辞职出来打工。这里的房间比家里更小，还不是原生家庭，但赞恩有了安全感，头一次露出笑容。赞恩也尽职尽责照顾好孩子，而黑人母亲也有空办大事，她要找人做赞助假证，对方是个地头蛇，一直想买她的孩子，所以这次直接把办证费用提到1500美元。对方再次提出要买她的孩子，还好黑人母亲不是赞恩父母，她坚决不同意，但对方只给她1个星期。黑人母亲开始四处找钱，请求预支工资，老板不给，找孩子父亲，可孩子父亲连孩子照片都不想看，到处都是黑人母亲憔悴的身影，她只能剪了头发换了点钱。这天，黑人母亲穿上民族盛装，去周末市场打电话给母亲，眼泪汪汪说这个月不能给家里打钱了，钱都用来学英语了，下有小的要带，上有老的需要赡养。更惨的是，因为是偷渡客，黑人母亲被抓了，从此黑人母亲再也没回来，婴儿哭了，赞恩也预感到新家没了，他抱着孩子到处找，找到了地头蛇那里，地头蛇直接挑明把孩子给我吧，他会去安全的国家，你想要去我还可以多给500美元。赞恩拒绝了，他抢了邻居小孩的滑板，偷了口锅，拖着营养不足的新弟弟，到处是他们弱小凄凉的身影。流浪孩童何以为家？被捕的黑人母亲含泪挤光母乳，避免连累孩子。12岁的赞恩走投无路，决定制毒。打小父母就教会他制作过程，他用假处方在不同的药店买镇痛药，再捣碎混水，每天拖着捡来的弟弟卖毒水，偶尔能赚点钱，更多的是被同行打骂。这天由于没交房租，破屋还被房东锁了，辛辛苦苦攒的钱拿不到了。赞恩大怒，拿起木块猛砸，可没用，他们沦落路边，抱头挨饿。他终于决定忍痛放下包袱，但婴儿一次次晃来晃去追他，呆呆地望着他，还往路中间跑。赞恩只能回去绑住婴儿的脚，在不远处看着婴儿一直在哭。赞恩终究还是放心不下，红着眼睛做了个扎心的决定。他憎恨自己的国家，或许其他地方不会拿他们当狗屎。他把孩子给了地头蛇，地头蛇说会给婴儿好的归宿，但天知道会怎么样。赞恩也想去其他国家，但他缺少出生证明，甚至都不知道自己几岁。赞恩偷偷回到家拿出生证明，母亲见了又是打骂。在他们的世界里只有打骂，他们的父母曾经是这样，他们对赞恩就这样。父亲告诉他没人会在乎我们，我们就是寄生虫，贱如蝼蚁。
义，我们有驱逐令，有医院死亡通知书，我爸妈没给我出生证明，你也不会有，确实是冠冕堂皇的理由呢。等等，医院死亡通知书谁的？全家哭了，这里只有妹妹不在，原来妹妹难产大出血，没有出生证明，医院不救治，妹妹活活死在医院门口，这的确是一种讽刺。赞恩大怒，拿了刀冲下楼，一路狂奔。不久，深爱妹妹的赞恩被抓了，医生通过牙齿判断他12岁。再不久，母亲来看他，赞恩质问：很快就不穿丧服了吗？母亲说教：上天拿走你一样东西，就会给你一样新的礼物。是的，她又怀孕了。赞恩只回了句：我好心痛，刺得很痛。他用力扔掉母亲带来的东西。当晚，他主动联系电视台，说他要控告父母。法庭上，法官问妹夫：你认为11岁的女孩适合结婚吗？妹夫想了想，可以，她开花了，是时候了。赞恩大怒道：开花？你当她是马铃薯还是番茄？这时，赞恩父母都哭了。父母为自己辩解：我也像狗一样生活，你们高高在上，站着说话不腰疼。你们体验过我的生活吗？我的父母也是这样对待我，我可以为孩子铤而走险犯罪，你们没有资格评判我。但这是理由吗？生那么多，被不养不育就可以不养不育吗？这是家庭的悲剧，更是社会的悲剧。何以为家？赞恩状告的或许不止于父母，这是赞恩的内心独白。Incapable d'élever des enfants n'en est pas. De quoi je veux me souvenir? De la violence, des cris, des insultes. Le mot le plus tendre que j'ai entendu, c'est dégage d'ici, fils de pute. 最后，电影以半个喜剧的形式结束。地头蛇被抓，婴儿回到黑人母亲的身边，而赞恩获得了护照。这一刻，他终于笑了。之所以我说是半个喜剧，是因为还有许许多多无家可归的赞恩们。其实，饰演赞恩的演员本身是叙利亚难民，他演的是自己。影片拍摄之后，全家移民挪威，在那里过上幸福生活。但原本这一切在叙利亚就应该拥有的，不是吗？记得点赞、关注，爱你们。